我是一只井底之蛙，我掉进这个井就叫井柏然。I only know you。剪掉吧还是？一共有60几个，铁皮柜上的都是第一梯队的杯子，然后放到旁边是日常我跟我同事啊，第2梯队的杯子。梯队是什么？就是像我们去家里就会用到第1梯队最珍贵的那些杯子的。啊，你都去过景宝哥家？我跟你说，在北京除了我家，我去的最多地儿就是他们，真的，这是实话。就是我们3位只有我没去过。好吧，下次有机会再去。我错了，我下次我给你买机票让你飞过来。我就发现，哎，我的那个第1梯队的一个杯子被拿到了水池旁边，我就心想，我爸还挺有品味的，选了一个我最喜欢的。结果我过去一看，近景里面泡了一个假牙，我就很生气。我说爸，这个是喝的，不是泡假牙的。然后我就心想，我就看这个杯子，我说它哪一点的气质像可以泡假牙的感觉？但是今天景宝有给你带一个礼物，我咬牙买的，你不会真的在上面咬了牙吧？你可以看一下。叫停，不录了。拦一下，怎么回事？王嘉尔，叫停，不录了，愤然离场。哎，算了，冷静啊！你放开，冷静！关键是我非常生气的是，你这个颜色跟我今天那非常的配。哎，这个好看的。我没有觉得今天穿的像小猪佩奇，但我看到这个盒子的时候，我觉得他是善良的。对，我没有想到他这么费尽周折，整体外面都做到这一步了。遮住脸，对，脸部之前那个表在这儿呢。脸部之前那个表在这儿呢。算，快拉住他！那你来一个。自由发挥的。发挥，对，自由发挥，来，自由发挥的来。但这个不能影响这个结果。OK， 好。我是一只井底之蛙，我掉进这个井就叫井柏然，因为 I only know you。剪掉吧还是？我觉得我还是给他发吧，就是彼此都很难受。我觉得我是一只，我求求你了，你赶紧给他发。是一只非常想要红包的井底之蛙。你发吧。我一抬头看见，我求求你，就看到景宝哥这一片的脸。